我在屋里面我就闻见了，你是不是又炖的大骨头汤？哦，对，胆汤根不身体的哟。哎呦，闻着就感觉头疼的，我的妈，我得喝的够够的。我给你买了那么多小龙虾来。哎，这个龙虾还是炖给孩子吃吧，我也不想吃。还有那么大一盆的鸡头。他们几个人头早都要吃鸡头，只不过今天下午这个鱼专门跑菜市场给他买的。我还是去买那个肉夹馍吃去吧，我从昨天晚上我就想吃。你准备的山珍海味再好，我不想吃，我就想吃肉夹馍。你看看啊，我都长胖了，你看你天天给我弄那么好。你还胖？你看你瘦了，给挂根绳，你都把你当风筝飞天上去。自从上一次检查有点贫血之后，我老公天天给我鸡汤、鸽子汤、排骨汤，天天换着喝。自从这个四个月之后，我发现这肚子，哎呀，长得可快了，跟吹气球似的，一下子就长大了。给我做两个肉夹馍，要那个肥瘦相间的。啊，那你给我多放点青辣椒。我来一份这个章鱼小丸子，十块的吧。大毛森，你吃啥？拿烤鱼。烤鱼？嗯。这个里面没有烤鱼，你刚刚在家不是吃了一个肉粽子吗？等会吃章鱼小丸子。那时候就烤鱼啊。烤鱼饭店里才有呢。嗯。又酥又脆的。你这还吃的啊？你这不怕长胖了吧？这个不怕了，想吃的不怕长胖。你这借口太完美了。我跟猪吹，真酥。哎呦，你看咱这疼你不？还知道给你吹吹的。他说这个凉，吹过了，给我了，你又帮我吹那个。没事，我吃这个，我不怕凉，我不怕热。昨天想吃，你咋不跟我说？昨天都到半夜了，十二点了。哎呦，你别说半夜了，你后半夜的三四点钟，我也得起来怕给你买去。人家都卖完了。我原本想叫外卖的，后来不是下雨了吗？我一想人家快递小哥骑电车不容易，我就没叫，忍了一天，今天好不容易吃上了。那吃了都不难受了。嗯。阿姨买去，我给你拿着呢。嗯，行，好的。要吹凉了。嗯，我不着急。我发现这运气特别的奇怪，想吃的东西，然后就不难受；不想吃的，闻着就想吐。买瓶水喝去吧，有点干。走。我感觉我现在胃口大增，特别能吃。现在正好是菜市的猛涨时期，能吃才好。我都胖了一圈了，为什么我觉得这些小吃比家里边的饭好吃呢？因为家里边的饭你天天吃够了。爬山去不？爬山啊？嗯、马上都回家了，还爬山呢？爬山去不？这个里边软软糯糯的，感觉可好吃了。爱护卫生才是好孩子，是不是？两个肉夹馍，一份肉章鱼小丸子吃完了，走回家煮龙虾去。你不是说不吃龙虾了吗？我还得再喝一碗骨头汤嘞。你又给我盛那么大一碗汤。你刚才不是说的喝骨头汤吗？哎呀，我说的喝汤，没说吃肉呀，肉给你吃。香吗？嗯，香。今天的龙虾还两个口味呢，一个蒜蓉的，一个麻辣的。吃的时候把虾线抽出来哈。哦，嗯。现在这个龙虾肉你看也饱满了是吧？对。你好像忘了抽虾线了。没关系，不说就不知道了。我发现咱家里边除了你自己喜欢吃骨头汤，小孩都不喜欢吃骨头。哟，香喷啊。俺都不爱吃。我知道。今天晚上你们三个人作业多不多？多。那赶紧吃，吃完写作业去啊。嗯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。拜拜。